中国的 GDP 已经是日本的四倍，日本为什么还不服气我们中国？这是我刚刚看到一个专家的一个标题，我对这个话题很感兴趣。按照这位专家的意思，是我们的经济虽然已经超过了日本，但是没有超过美国呀。如果我们超过美国的 GDP 两倍的话，日本就服气了。那么我今天也发表一下我自己的看法，其实啊，这和历史有很大的关系的。那么我们先看看日本都服气谁呢？首先呢，第一个就是美国，第二个肯定就是俄罗斯。那么日本为何就服气他们两个国家呢？并且对这个两个国家还毕恭毕敬的呢？这第一点呢，就是在战场上，日本被美国和俄罗斯那打得服服帖帖，收拾懵了。开始的时候吧，日本想统攻美国嘛，在太平洋那嘚瑟吧嗖的轰炸人家这个舰队，结果把美国惹毛了，美国更是在他们日本本土扔下了人类历史上唯一的两颗核武器，让日本的工业体系马上就退步，一下子退到了农耕时代。如果当时的日本不服气的话，很有可能把日本干到石器时代。这下子日本服气了，那是心服口服啊。结果美国绝对是一个啥，打一个巴掌给一个甜枣的主，让日本呢差点灭国的他们，在二战以后呢，又让日本走向了人生辉煌了，结果他们那个经济反倒复苏了，这可是妥妥的把日本整得服服帖帖呀，就差呀管美国叫爹了。说完美国，再说一下俄罗斯，俄罗斯和日本一共打了四次大仗吧，除了日俄战争俄罗斯失败以外，剩下的三场基本呢是稳胜啊，尤其是苏联红军这个暴锤日本关东军那个时候，并且在战后把日本那个战俘直接送到西伯利亚这个热情款待了。看看我们当时怎么对待日本呢？就是太仁慈，太软弱，这不为过吧？从甲午战争到抗战结束的那段历史，除了大量的汉奸以外，那汉奸涌现的非常多，在电视剧上我们都常常看到，日本打我们当时这个中国，简直是没有对手一样的存在嘛。常常被日本人像赶鸭子一样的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啊，甚至打垮两个军这个国军那个事情屡屡发生。当时日本的野心呢、膨胀到没边了，大部分和我们当时这个孱弱有很大的关系。直到日本战败投降了，他们骨子里啊也不承认他们败给我们中国，而是啊败给了美国和俄罗斯。抛弃以前的历史不讲，就拿现在，日本对这个美国也是毕恭毕敬的。毕竟啊，在人家日本岛上还有很多这个美军驻扎，给美国惹毛了，美国很可能还给日本再揍一顿哈。所以说到现在为止，那日本也是非常听美国的。说完美国，我们再说一下俄罗斯。俄罗斯还时不时的派这个战略轰炸机啊、舰队上日本岛那边吓唬日本一下，所以说日本对俄罗斯也只能认怂啊。可以说无论从历史角度来讲，还是现在这个角度来讲，那日本仍然惧怕人两个国家呀。而我们中国对待日本，那就是太仁慈了。二战期间，很多咱们中国农民好心收养这个日本遗孤啊，抚养他们长大呀，并且对抓来的一些日本鬼子这个俘虏啊，都非常友善，有吃有喝的，而且还不让他们干活。你这玩意太气人了，是不是？真是啊，优待俘虏了，优待到家了。而现在更是好多年轻人对日本那个动漫呢，还有日本那个文化，那家伙老崇拜了。这不头几天在网上嘛，还有一个年轻人，一个女的嘛，就是还穿着一个和服，恬不知耻的招摇过市。可以说，这种否认自己文化的行为，让我们中国人是瞧不起的，更是让日本感觉中国呀，真是我不服气他们。你看现在我虽然说的你们 GDP 那么高，怎么样呢？这不是还照样崇拜我们日本吗？要我说呀，我们中国人应该团结起来，应该也借鉴一下这个美俄啊，打的就完了呗。如果同意我的想法，请在评论区说出你的想法。好，今天风格半点半分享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